好几年没下这么大的雪了。哎，皇太极呢？几日都没瞧见他了。这几天啊，爷每日都早出晚归的，说是进林子里打猎去了。神神秘秘的，不知道又搞什么鬼呢。格格，二阿哥又派人送来了糕点，这次还是赏给下人吧。是。格格，天气凉，喝杯茶暖暖吧。爷回来了。瞧我给你带回什么来了？触感柔软，浓密光泽，这真是上好的皮毛。上次围猎的时候，我看你对赤狐的皮毛颇为喜欢，正好在林中见到，便打几张带回来。这下雪了，让葛代给你做件新衣裳吧。可是这赤狐生性凶狠狡诈，你没有受伤吧？你这笨女人，还信不过我的剑术吗？啊？爷，方才传来消息，贝勒爷让您这2日打点一下，启程回赫图阿拉城去。知道了，吩咐我房中下人打点好行李吧。是。阿玛突然召我回赫图阿拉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你出来也有些日子了，是该回去了。况且，要是过几日雪再大些，路就不好走了。我倒是希望大雪把山给封了，能跟你在这里多住些时日也好。那不如趁现在积雪不深，你再陪我上山打一趟猎吧，也顺便瞧瞧我的骑射剑术练得如何了。好啊。英姐啊，有没有消息？没有。今儿个晨起还好好的，怎么晚上就发起了雪灾呢？雪下得这么大，爷明天怎么赶回赫图阿拉？贝勒爷派人来了吗？贝勒爷的人倒是来过一趟，不过却是个信使，给爷送了一张卡尔喀格格的画像。你这死丫头，竟偷听起爷的私事来了！葛代姐姐，英吉亚再也不敢了。要不是雪灾啊，现在就有狍子吃了。风雪太大，看来今晚要在这过夜了。干嘛？你不冷啊？披上。不冷。小屁孩，还装？过来，过来。这样2个人不就会好一些吗？啊？哎，这手好冰啊！来，我来。哎呀，这样就暖和了。哎，你说这里有没有鬼啊？听见了吗？吓死我了！没你这样。
代姐姐，爷和格格回来了。格格回来了。格格，爷，你们总算回来了。昨晚怎么一夜未归？这马车是？这是贝勒爷派来接爷回去的，已经等候多时了。我知道了。东哥，天冷了，让葛代给你多做几身冬天的衣服。葛代。哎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一定要好好照顾东哥。爷放心。行了，你安心走吧，别耽误了时辰。我走了。东哥，你等着，年底我就过来接你回去。其实这里清清静静，没有什么不好的。我知道没什么不好，但我还是希望你回到赫图阿拉，有你在身边。不下了，不下了，没意思。你看我干嘛？我发现你今天一直怪怪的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我说。新来的丫头印吉雅是从贝勒爷身边调过来的。她说，蒙古卡尔喀巴约特布贝勒和其他的4部贝勒一起到了赫图阿拉。蒙古人来就来呗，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啊？格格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明白什么？爷这次返回赫图阿拉，定会被赐婚一位蒙古哥哥。啊？奴才非议爷的私事，请格格降罪。哎呦，这里又没有别的人，什么罪不罪的？快起来把话说清楚。其他阿哥在爷这个年纪早有了好些妻室，可爷至今未娶，其他阿哥对此早有非议。所以你是说，皇太极即将要娶一位蒙古哥哥？是啊，爷的心意你还不明白吗？他就要成亲了。他已经长大了，是应该娶一格格，不如让奴才返回赫图阿拉，打听关于此事的消息。不用了吧？这外面天寒地冻的，又下着大雪，没这个必要吧？格格，奴才一日打听不到此事的消息，就一日不能安心。你就让奴才去吧。谢格格。哎，来人，变马！啊！
皇太极，他要成亲了。皇太极，他果然长大。